当眼前这棵巨树出现的时候，凯恩又看到了活下去的希望。他在这棵25米高的巨树上面搭建了一个临时营地，而夜晚的一场大风差点让他掉了下去。而他为什么一定要爬到这么高的树上去呢？难道说这棵树上有什么生存下去的密码？现在的他只想快速的离开地面，但是这颗角鲨绒攀爬过程远比想象中艰难。古树的表面很光滑，很多时候只能依靠手指和脚踝的轻微支撑向上走。而此时的雨林很安静，这是一种不好的信号。凯恩需要在夜晚来临之前爬到树冠上面，并且把背包和装备全部都拿上去。在几十米的高空中，只依靠这看似脆弱的藤蔓向上爬，信任它不会断开是需要巨大勇气的。经过了1个小时的攀爬，凯恩终于爬到了树冠上面。这个上面有一个非常开阔的平台，这里可以随时观察周围会不会有棕熊或者其他动物出现。但真正的挑战其实才刚刚开始，他需要用绳索将地面的装备全部吊上来。此时的天已经快黑了，夜晚也是森林中动物最活跃的时候。凯恩知道他需要加快速度了。对了，如果此时被困在这里的是你，只能带2件装备在这里，成功住2天就给你1斤黄金。请把你带的装备大胆打在评论区，优秀的我会在后边点赞。我看看评论区有几个野外生存专家。接下来就是在这棵树冠顶部搭建出来一个临时帐篷。这个地方我感觉应该是恐高患者的噩梦了吧。20米高的树冠之上，凯恩利用矫健的身姿在3个树枝上面打上了锁扣。能在这里居住也是需要巨大勇气的。但是对比地面上的各种野生动物，这里确实比地面要更有安全感一点。帐篷搭好之后，疲惫的他睡了一会。当醒来的时候，天已经快黑了，他也要开始准备晚餐了。他在早晨在穿越雨林的时候，从树上摘了一个牛油果。这种果子营养价值非常高，虽然味道一般，但是能补充体力。凯恩用刀把牛油果划开，然后放到面饼上。虽然没有什么调料，但是这种清淡的口感反而激发了牛油果的香味出来。当晚餐过后，雨点开始落下，紧接着是阵阵的倾盆。树冠在风中一直摇晃着，帐篷的外帐被吹得猎猎作响。这一刻，凯恩感受到了自然的威力，但幸运的是，帐篷还算牢固。现在是晚上10点钟，风越来越大了，伴随着雷声。凯恩没想到哥斯达黎的雨林深处竟然这么难熬。这一夜，他基本没有睡觉，风一直没有停。树冠的晃动加上丛林中的声音，让他几次惊醒。凯恩是一名极限挑战爱好者，这次的无人森林探索开始让他想念温暖的家里。凯恩说：“此时如果你躺在家中，那你现在一定是世界上最幸福的。”